一人他说遥遥领先，我们继续领先，远远遥遥领先，同行，遥遥领先，遥遥领先的，遥遥领先是吧？遥遥领先啊，绝对是遥遥领先的，远远超越，遥遥领先同行，遥遥领先啊，遥遥领先的全世界体验最好的车子，超越全国所有的同行。问界车就是垃圾车，买问界的人都是冤种。这是这位大爷在他生命中最后的半秒的那一刹那留下的一张画面。此刻我想到了某一个国产新能源电动车品牌的老总，在吹他们家的智能驾驶的时候，他可以从一个城市到另外一个城市全程睡觉。他有没有说过这句话呀？包括各种遥遥领先，多少钱以内最好的什么什么，包括什么 L2.9999999999级别的智能辅助驾驶。是不是他说的呀？那这一位大爷怎么想啊？这一位大爷的生命能不能带给我们所有人一个启示啊？这么些年，新能源电动车在营销层面吹了那么多牛逼。昨天晚上我发的那个，把车放在跑步机上面测续航，另外一个品牌老板说的200公里瞬间刹停，结果到了路面上就是4个轮子各跑各的，稍微一转弯，稍微一加速，车子马上就失控了，就冲向绿化带了。在过去的1年，每天是不是都能刷到好几条？算下来，同一个型号的车1年能发生几千起同样的事故，难道没有人怀疑可能是设计上的缺陷的问题吗？还有其他车拿来跟大货车对撞，撞的那个大货车咋回事儿？为什么后面车厢全部用白布给蒙起来啊？稍微有脑子的一看那个撞上去的那个状态，也发现不对呀，那不是一台正常的货车呀。撞的那台货车有平时我们在马路上遇到的正常的货车那个重量的一半有吗？既然没有，为什么要来搞这些什么所谓的对撞测试啊？然后又发出来忽悠消费者？为什么没有人管一管呀？这个才是最重要的。到底是挣钱重要，还是老百姓的生命财产安全重要？这些问题都令人深思啊！这条视频不会有人说我盯着某一个品牌使劲的那啥了吧？我是不是所有的品牌我都说到了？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包括我这条视频我选择的词汇都是小心再小心，谨慎再谨慎。你以为我的脑袋里面没有词汇量吗？你以为我不会用丰富的词藻来表达我的意思吗？我有的，但是不行的，不能说那么多，不能把话说得太明白，不能把真实的情况讲出来怎么回事啊？最后不出意外的，这条视频跑不到半个小时又被限流了。有个支架把人撞飞的视频，现在网上已经搜不到了。我以前在说别的品牌的支架，它其实并不是说某家车企的问题，其实就是一个行业问题。先看视频。我们具备 L3 的能力让你从出发地到目的地可以睡觉过去。最近2天，某界开自驾撞了一个老人的事件非常火，很有可能这个司机就是听信了你们车厂说的睡一觉就能安全到达目的地的谎言才导致的。到达哪个目的地呢？你想一想，这可不是手机，手机你随便怎么吹都没问题，这个是汽车，它关乎我们的生命安全啊！你们是把车销出去了，但是有些消费者他就是缺根筋，你们说什么他就信什么，要整治一下我们遥遥领先们，每个都在吹牛。领导，江苏又有车开支架把老人都撞飞了。无凭无据，你不要乱说啊！已经核实了，行车视频网上都有，很清晰。你确定这不是 P 的？这看不见车头啊，肯定不是 P 的。但是这一点必须得给咱们的法务团队点赞，投诉下架很及时。理由也很充分，是车辆 NCA 正常行驶遇行人横穿，系统识别减速激活 AEB， 驾驶员转向退出 NCA， 因制动距离不足，最终未能避免碰撞。你看，这就是一种不相信智驾的表现。你怎么能动方向盘呢？要么你早介入，要么你就别介入。你非要在碰撞前退出智驾，那我也深表遗憾。了解，也就是说我们只要足够相信智驾，依旧可以开着智驾在车上睡觉，是吧？想撞都难，有趣。那如果就我们完全相信智驾，在没有介入的情况下，智驾发生了碰撞，那这是车主的责任还是车企的责任？不可能不介入啊！不是那个，目前根据相关法律法规还是车主的责任。也就是说咱只管吹，至于他出不出事故，动不动方向盘，其实最终都跟咱没啥关系，对吧？你在质疑民族之光？我是觉得，如果咱真牛逼，咱就直接写上，如果智驾过程中发生事故，那么由我们车企负责，这才是民族品牌应有的担当。那老百姓用的也没有后顾之忧了。被制裁这么多年，很不容易的。不是，
敢吹咱就应该敢承担，咱有技术咱怕啥？不是怎么说话呢？咱们中国的技术站起来没有？你只管骄傲就行了。国货之光要有担当才值得骄傲。现在的老年人越来越多了，他们不懂智驾，不要让我们的车成为老年人遇到的最后一台车啊！你不爱国。所以有些车企真的不要再无脑吹了，这就是他们说的比老司机还稳的智驾吗？我觉得就是赤裸裸拿消费者的命在赌博。这两起事故彻底撕下了智驾所谓 2.99999 的遮羞布，一边是高速上撞向人，车子像瞎了一样，这一边呢，空旷的匝道上面，空旷的马路上面，由于观影问题，车子直接给你来个自杀式的急刹，而且车企还说了这样的话。还是回归到本质，目前在行业上的水平上，所有的辅助驾驶它确实是有点卖行业了，对不对？就整个行业不好。技术水平，这现在就只能达到，还没达到2.3级别。怪谁？怪用户还是怪谁？所以我有时候想想，确实挺悲哀的。我觉得以后车企说任何话，都得脑子先想清楚，不管你是销冠还是新势力，这背后的逻辑简直是流氓透顶。车子快撞了，驾驶员本能的打一把方向盘，系统立马判定人工介入，支架瞬间退出 ，AEB 直接罢工。哪怕你只动了 0.01 秒，动了一个角度的方向盘，锅甩的都比你车跑得快。这就好比你花了10几万请了一个保镖，平时没事的时候，这保镖比谁都凶，真遇到歹徒了，他大喊一声你自己上，然后扭头就跑。我觉得这就是智驾的现状，把驾驶权拿着吹牛，把事故权甩给车主。在智驾的红线没下来之前，我觉得所有的车企都不要再拿 L3 来吹牛了，甚至有些车企拿 L3 在定义座舱，用这些诱导性的词汇又进一步的去收割韭菜。以后检测智驾行不行，我觉得不用看有多少激光雷达是多少线的，也不用看它跑分多高，我觉得标准只有一个，什么时候车企敢白纸黑字的承诺，只要开智驾出了事故，智驾过程中不退出，所有责任车企承包。车企什么时候敢真正的兜底，消费者才敢放心的用。